好，欢迎回到新闻大白话节目现场。我们刚刚看到台湾，那很多人很担心有战争，但其实现在中东的战争真的好像没办法停止哦。我们看到以色列在26号的凌晨，它打击了伊朗的飞弹制造厂跟防空设施的多处的军事目标，包含击中12座用于生产远程弹道飞弹固体燃料的行星式混合器，严重的摧毁伊朗生产跟储存飞弹的能力哦。但是这些混合器是高度复杂装置，伊朗是没有办法自行来生产的，所以它必须仰赖的是中国大陆的进口。很多人说，这难道是冲着中国大陆而来吗？好，那以色列也空袭了一处无人机的生产工厂，并对德黑兰附近的帕尔钦一处过去用于核子研发武器的设施进行了象征性的打击。那我们可以看到，以色列的总理纳坦雅胡他说，根据国家利益来看他选择在伊朗境内攻击目标，不是根据美国的指示。那以色列安全内阁呢，他们在25号晚上是透过电话会议批准了对伊朗的这个攻击。纳坦雅胡跟他们的这个国防部长加兰特在特拉维夫的一处地下设施指挥了这次的袭击，就是他们有一个所谓的指挥所的概念。好，当然我们可以看到这次伊朗他们被这个以色列袭击，但是成效看起来蛮差。以色列怎么回事呢？有一个说法是说，伊朗的陆基防空它的系统非常的完善，所以中程、短程、长程的防空武器都很充足。所以以色列这次的战略使用长程空射飞弹从伊朗的领空外多个位置来进行发射，以降低风险。但大多数都说被伊朗给拦截下来了，所以成效当然差。但有另外一个说法说，以色列的报复好像也是一种做戏，在演戏吗？因为美媒就掌握情报说，以色列在空袭之前早就透过第三方先跟伊朗预告了，而且还会告诉他说，我们要打哪些目标，要求伊朗不要回应，以防止局势进一步的升级。以色列是警告伊朗说，不要做出回应哦，如果你做出回应的话，我们还会有另外一波更重的袭击，而且特别可能是，如果是以色列平民有伤亡的话，就会更糟哦，也有点在威胁伊朗。那到底哪个是真的？我们等一下来讨论一下。好，那现在伊朗到底会不会做出反击哦？其实他们也说，我们有义务要来自卫。伊朗怎么会输嘛？对不对？他们外交部26号就发布声明哦，说以色列你们攻击是公然违反了联合国宪章，基于联合国宪章的相关条款，我们是有权利而且有义务的抵御外国的侵略行为，我们会用全部的力量来捍卫，而且维护我们其身的这个切身利益。但是伊朗这边呢，他们又说，我们还是优先的考虑啦，那个加萨跟黎巴嫩的停火。所以有被人说，这个伊朗好像常常这个态度比较保守一点，是不是也有点丢哦？好，那在这边呢，沙国、阿联酋跟卡达也对紧张局势表达严重关切哦。那阿曼跟科威特外交部则是纷纷的谴责以色列。好，但另外一个就不是这样子哦，以色列跟黎巴嫩可是打的真的是非常的激烈哦。我们可以看到，其实以色列呢，在昨天他们也公布了一个画面哦，这个画面来看一下，他们是捣毁了真主党在黎南地下基地的一段影片哦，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爆炸的非常的惊人，这声称摧毁超过1.5公里的地道，就是以色列自己公布他们说他们摧毁了真主党的地下基地。好，那黎巴嫩这边呢，则是说他们国家通讯社午夜过后不久就报道说，以色列瞄准了贝鲁特的南郊。那黎巴嫩南部晚上是遭以军2次的空袭，造成了6个人死亡。所以黎巴嫩真主党也向以色列境内发射了大约是190枚的火箭来进行回击。不过真主党当然也说话啦，他们说我们也对以色列的南部空军基地来发动攻击哦。他们说这是对于这个特尔诺夫空军基地发动了无人机的攻击。所以看到整个中东战局非常的乱，我们当然希望战争不要这个复制到每个地方，但是现在这个僵局似乎难解。我们先问将军。第一个，我觉得以色列跟伊朗互相的攻击，应该就是雷声大雨声小，应该已经落幕了。这件事情从什么地方可以看得出来？第一个就是看到这个伊朗跟沙烏地阿拉伯他们在做联合军演。那这个动态来讲的话，沙烏地阿拉伯表态的非常明显，就是他不要卷入这场战争里面。我们知道以色列跟这个沙烏地阿拉伯跟伊朗本来就是世仇，那好不容易在中国的撮合之下，
他们愿意恢复了邦交，握手言和。但是大家没料到，说是他们这么快居然在联合军演。我觉得这联合军演跟这个伊朗还有跟以色列这次的冲突有很大的关系，因为我们知道以色列如果说是要报复伊朗来讲的话，它大概能够使用的武器就是飞机啊，导弹的攻击。那飞机来讲，你一定要飞越邻国的领空。那若往南来讲的话，它要经过沙烏地阿拉伯；往北来讲的话，它就要经过约旦、叙利亚、伊拉克这些国家领空。那沙烏地阿拉伯这个动作就很明显告诉你说，你不要从我上空经过，因为我不想这时候再多树立一个敌人。我好不容易跟伊朗恢复了正常的关系，那如果你从我这边借道过去的话，那伊朗会不会后续来讲，我们又恢复这个以往战争的状况，然后胡塞组织3不5时对我的油田实施攻击？所以我们看出来。那如果从北边走的话，当然，叙利亚现在来讲，各个军阀割据，它是有这个机会可以过去。然后到伊拉克上空来讲，有很多美军的基地。你知道，这飞机如果说要飞去伊朗攻击它的话，我们看出来，这文字叙述也讲得很清楚。你飞机要飞那么远，你就要带很多油，带很多油，相对的，你的弹药就不能带很多，因为整架飞机的吸弹量，它的载重量是有限的。你油多的话，你就要弹带的少，你弹带的多的话，你油就要少，而且在这么远的距离飞行之中，你还要经过空中加油，所以我们很明显看到它从空中飞过去，然后飞这么远的距离，它当然油料要比较多，它弹药量就比较小，弹药量比较小，它造成这个伊朗的攻击的威胁性就比较少，所以我们相信这次伊朗所受的攻击损害并不大，因为以色列能够用的飞弹数量并不多，好，这是第一个我的研判，大概双方就是彼此借这个机会来讲。达到这个意思就下台了。那以色列当初讲得很大声了，他要精准，然后致命的，而且出人意料的攻击。那精准啊，确实还真的蛮精准哈，很精准的没有打到核设施，很精准的没有打到能源设施，也很精准的没有打到什么。他致命的，原来大家猜测说你致命是不是要对伊朗的革命卫队的这些领袖或者是指挥官实施这种定点的清除，就好像也没有打到革命卫队的这种指挥官哈。然后再来就是是不是出人意料？其实也没有出人意料。美国针对这点，在前2天我们都看到美国国防部居然把它泄密出来了。那很明显就是从这个动作，美国给你泄密出来，就是也是预告伊朗说他会攻击什么行动。当然细节我们这边是没有。可是伊朗会不会拿到细节？而且这个是从谁那边拿到的？所以我们很明显看国际关系其实，说穿了说不好也不会就是演一场戏。那以色列来讲，现在也不愿意打这场仗，因为对伊朗来讲的话，他这个贝多利分嘛，他现在我觉得重点还是在黎巴嫩南边的真主党，是他主要的攻击一个重点，因为这个地方黎巴嫩真主党对他来讲是威胁最大的一个地方。加萨那边他大概已经这个打得差不多了，应该是已经压下去了。那现在来讲，对他威胁最大的是真主党，所以他现在将所有的战力，不管是陆海空方面来讲的话，他都希望能够在这个黎巴嫩的南边建立他的缓冲区。可是我个人觉得说是你要达到这个目的是很难，毕竟大家在推测会不会黎巴嫩南部会不会变成加沙第2？我认为是不会的哈。因为第一个，黎巴嫩它有很好的一些外交关系，譬如说法国马克宏这时候就出来讲话了，因为黎巴嫩以前是法国的殖民地，他就出来讲话。第二个，我们看到以色列地面部队推进，打了1个月，到现在只推进不到2公里，可见他遭遇到很大困难。那他现在只能用空军不停的轰炸。那对联合国在这个黎巴嫩的维和部队来讲的话，也在这边看着。他可能也没办法像加沙那样肆无忌惮的做这种屠杀的工作，所以我觉得对以色列来讲，后续这个可能在黎巴嫩真主党的这方面来讲的话，他要打起来还是很费力的。好，大宗教授，现在这个中东的冲突，你觉得到底以色列会打到一个什么程度才罢手？对，第一个是我还蛮同意刚才将军所说哈，就是他对于伊朗的所谓的报复行动就是点到为止了。那第二个是其实很有趣啦，就是我们看伊朗跟这个以色列的讲法，都在指控对方违反联合国宪章、国际法第2条、第51条，但是其实都是各取所需啊。但是这些都是成为他们那个几乎是一致的一个讲法。那第3个是其实这一次的攻击真的有点雷声大雨点小，还有点姗姗来迟，因为伊朗对于这个以色列攻击是在10月初，那你们看以色列所有的高层都讲得非常凶悍。
就信誓旦旦这个势在必行，但是中间拖了3个多礼拜。那后面有很多复杂因素，更有趣的地方是在2天前，根据外媒所披露的，他说伊朗有对外释放讯号，就是假设以色列的攻击是只攻击我的军事设施跟基地，大概就到此为止。但是假设你敢动我的这个储油设施、能源设施或是核设施，那我跟你没完没了。那其实这就是个很明确的底线跟红线。那以色列充分知道这一点，而且媒体也在讲说，其实双方有这个间接的第三国在做中间的传递所以应该就是打到此为止。不过以色列也说到此为止你不要再对我进行后续的报复，否则会没完没了。所以目前真的重心应该不是在以色列跟伊朗，而是还是在第一个是哈马斯，第二个是真主党。那哈马斯的部分主要就是和谈了，有没有一个新的进展？那真主党有一些讯息，就是以色列还是会打到一定的地步之后，还是会收手，就是他希望把他的以色列边境的北部地区，就是黎南地区，非常充分的成为他的安全缓冲区。第二个是尽最大可能要把真主党的有形战力给击杀到最后的地步。那哈马斯目前来说也是领导阶层奄奄一息就要看在第3地的和谈有没有一些成果，但一般预期是不会来乐观。那最后就是加沙走廊，当以哈冲突结束之后，加沙走廊的治理，以色列希望用什么样的方式去维护它最大的生存利益，这个是目前最重要的难题。我觉得这可能要等到明年才会有比较鲜明的轮廓出来。好，确实现在因为我们之前在节目上曾经讨论过说以色列人其实就是有一种不能输的个性，所以他们一定要把所有的东西都成为他们自己的，或是把所有的人都清完之后，他才会罢手所以彬哥你怎么看现在中东战局？以色列过去向来的原则就是，既然要出手，就是要让你会怕，然后就算被人家视为好战也没关系，就是要让中东地区至少周边的国家都知道，我以色列就是最强的，你们都打不过我。那为什么要这样？因为很简单，它周边全世界没有国家像以色列一样，周边全部都是敌国，被敌国包围住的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他必须要展现出他剽悍的风格。那他现在就是一直不断的在实践这个东西。他可是这次对伊朗的攻击，在我看来，恐怕他连要攻击的时间、地点、飞弹的数量都已经全部跟伊朗说，所以伊朗也有充分的时间做准备去拦截这些飞弹。所以以色列达成了自己承诺，我就打你了。那伊朗也保护住自己，让自己没有受到什么损失。那大家都在面子上可以交代过去，就算。所以双方都宣称自己胜利啊。因为以色列说我摧毁了他一大堆重要的设施，伊朗说根本就没有被摧毁，我们好得很。所以那这样子双方对内部可以交代就算了。因为我们早就说过了，以色列跟伊朗很难打起来，因为这2个都要跨过好几个国家才能够接触到对方，这个仗很难打，所以双方也不太会打。而且说真的，伊朗本身实力也不足以去对抗以色列，如果大规模的空战啊，或是用飞弹攻击啊，他的能力是有限的。所以我觉得这样大概之后还会有一些冲突，可是你说真的要变成全面性的战争，我觉得不太可能。那至于说哈马斯跟真主党，哈马斯其实现在已经差不多奄奄一息了，他大部分的整个加沙走廊已经在以色列的控制之下，只是现在到底要怎么收尾的问题而已。那至于说真主党这边黎南这个地方，以军为什么进展很缓慢？因为他非常小心，因为以色列过去在这个地方其实吃过好几次大亏，他们好几次都进入了真主党为他们布好的陷阱，然后直接掉进口袋，然后被痛殴。所以在这种状况下，我相信以色列一定有借取过去的教训，会非常小心谨慎，不再落入这个真主党的陷阱。但是以色列不达到他的目的是不会停止，我认为他一定会在黎南去建立这样的一个缓冲区，因为他要确保他以后不太容易受到威胁。那他也必须要赶快这样做，因为没有人知道美国换了总统之后，接下来会采取什么样的措施，所以他必须要趁这几天赶快干。所以我认为他会加快他的脚步。那至于说加沙走廊，我个人觉得最后的结局可能就是一个联合国不承认以色列在当地的实际占有权，然后可能很多国家都会谴责以色列，可是以色列在美国的支持下，可能就完全不管，他还是实质控制住了加沙走廊，而且把大部分的巴勒斯坦人开始向外赶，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结局。那至于这些巴勒斯坦人
谁来去维系他们的生存，恐怕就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一个难题。那以色列人绝对不会为这件事情负责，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整个中东的一个现况，也就是大家嘴巴上都说得很好听，可是真正要负起责任的时候，没有人要扛这个责任。好，所以这也是为什么加萨人大家看了觉得很难过，而且国际是不断谴责。但其实最大的问题还是在美国的总统大选马上就要揭晓了，这个贺锦丽胜出还是川普胜出，也确实也牵动中东的局势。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接下来我们除了谈战争、谈国际、谈国内议题之外，很多人就知道，其实外太空也是战场的一个延伸哦。所以我们现在要来看到，就是美国有2大的这个太空公司，一个是 SpaceX， 一个是波音。好 ，SpaceX 最近做了一件事情哦，他们的龙飞船在周五的时候接载了4名美俄的太空人返回地球。那 NASA 说，这其中1名的美国太空人是有出现健康的状况哦。好，那这4名太空人是今年3月5号搭乘了龙飞船飞抵国际太空站来执行任务，原定6个月后就要返回地球，但因为这个飓风米尔顿吹袭这个佛州，所以后来这个飞船预定降落区域是天气很恶劣了，所以归期是一再推迟的。不过现在 SpaceX 是把他们都带回来了。好，不过这个波音的星际飞机大家还记得吗？之前出现了一个技术问题，所以有2名美国太空人被滞留在国际太空站，那到现在已经滞留了18周的时间，他们要等到明年2月的国际太空站在换班的时候，才能搭顺风的龙飞船回到地球。这刚刚我们讲到龙飞船是 SpaceX 的所以这个波音的星际飞机有问题，但是是坐 SpaceX 的龙飞船返回地球。好，所以现在波音在想说，哇，我们的太空好像有点状况，这个太空业务部门有考虑要被卖掉，这是《华尔街日报》所报道，他们说波音的新任 CEO 呢是正在考虑要出售波音的太空业务部门哦，企图要扭转劣势，救亡图存哦。那波音的星际客机多年来一直因为开发进度延迟与技术的问题而受到阻碍，内部的成本超支了18亿美元，所以有可能在2025年的时候还会持续亏损。那除了这个星际客机可能要被淘汰之外，现在这个民航机也有一些问题嘛，这33000名的员工大罢工都6个星期了，那也有这个737 MAX 系列啊，767、777广大客机生产线也都被迫停工，而且之前不是说这个波音的飞机其实蛮有状况的，所以现在波音真的是雪上加霜。那不只是美国太空啊，中国大陆也在追太空实力啊，像是我们看到它的神舟19号，他们的船舰组合体也做了一些全新的全系列合练的一个最新画面曝光喽。您可以看到，这是神舟19号他们在10月22号运转至发射区哦，计划在近日就要来发射。10月26号的时候，发射场区组织各单位都展开了全系统的合练哦，所以你可以看到它是从这个准备飞行、点火起飞到船舰分离，实施的全过程模拟演练。神舟19号3名太空人依照这个模拟的流程来执行飞行的任务，他们真的在太空上面是蛮有进展的。好，那中国大陆的嫦娥6号呢，他们也是蛮厉害的哦，说在6月25号的时候带回人类历史上首次从月球背面哦，不是正面，是背面采集的月土壤这个样本，然后10月15号在意大利米兰首次的展出了嘛，受到全球关注。这 NASA 当然有注意到哦，他就说，我们现在在跟中方的官员接洽，要商借土壤的样本呢，希望能够让美国的科学家深入研究。那他们说，这个中方是蛮乐意的啦，但是他也说，谁叫你们之前有一个条款叫做沃尔夫条款，这条款就有限制美国跟中方之间的一些航太合作。那这个条款是说 NASA 必须跟 FBI 合作，证明中国的谈判不会危及到美国的国家安全。你看现在好像有点自己射到自己一样哦。好，那当然中国大陆这边有个北斗
加5G 哦，他们在这个全融合汽车综合试验场上面在进行试运行，在智慧驾驶测试的区域采用这个北斗加5G 的技术，为无人机的汽车驾驶还有网联汽车等提供了近100种功能的测试场景。所以大家说哦，这个在中国大陆实现一个航空的一个联网，用两者融合，更能让很多的百工百业都用这样子的方式跟技术来进行。好，那最后我们再来看到，就是现在这个 C919 开始增班了，东航开启了2024年的冬季航班的航季。那 C919 每一天这个平均的航班量是增加了30班哦，所以大概会投入的是790架的客机。那目前已有的8架国产大飞机 C919 也就全部的投入了新航季的运行。那他们说不只是 C919 哦，还有 C929 宽体客机也正在进行初步的设计哦。他们说基本型的座级是280座，航程是个十百千万12000公里哦，是中国大陆第一款按照国际通行的适航标准自行研制哦，它具有这个知识产权的喷气式远程宽体客机。所以确实中国大陆现在在飞机的这个制造上面可能也不用靠别国，他们自己就可以来进行生产。他们预计在年底就要向民航局提出型号合格证的申请。那这国产大飞机呢，到底10%的零件来自哪里呢？我们来看这画面哦，画面上这个是地处长江下游南岸江苏省镇江市的东郊一处规划面积是10平方公里的园区哦，叫做镇江津开区航空航天的产业区。他说这里集聚了26家涉航企业哦，培育形成一个100亿级的产业基带哦，所以确实蛮厉害的哦。好，看似普通的厂房哦，藏着3家的中国国产大飞机 C919 的零件部的供应商啊，提供了大概是10%的一些零件部啊，50%的复合材料的结构件哦，所以确实等一些国际知名的飞机制造商也做出一些产业链的配套。那这是中国大陆现在在这个飞机上面的一些发展。所以首先我们要问将军的是，哇，看到中国大陆的这个太空真的是急起直追啊！我们先不要讲太空，我先讲 C929 哦。C929 为什么呢？其实 C929 早就出来了，它原来叫什么呢？原来叫 CR929，R 是什么 ？Rush， 俄罗斯的。原来中国跟俄罗斯2个要合作生产这种宽体的长程飞机，但是后来2个国家为什么谈不拢？你知道？俄罗斯是说我们不要花那些设计钱嘛，我们俄罗斯本来就有伊尔那种运输机，对吧？我们把它改装一下就好了。可是那种飞机来讲的话，俄罗斯的飞机是自己带楼梯的，你知道？我们怎么讲自己带楼梯？你坐那种飞机，你就有的飞机哦，像现在来讲，那种飞离岛的小飞机自己有楼梯，它这个放下来以后，你就可以走下来，不需要走空桥，那种叫自带楼梯。那伊尔运输机来讲的话，它本身是军用的。军用跟民用最大的差别在什么地方？军用来讲，它必须要比较大的推力，它甚至可以短场起降，可以在砂石地起飞，然后这样，可是相对它就比较耗油。那中国来讲不用啊，我这个飞机我将来要飞国际机场的，就是每个国际机场都有空桥，我不需要你那种样子的这么耗油，我要的是节省成本。对，我要的是省油节省成本。那我有空桥，我干嘛去用你那种飞机？所以后来2边就谈破裂了。那中国来讲说，那我们自己做，我们 C929， 我就把那个 R 取消了，就 C929。所以 C929 是这样来的。那现在来讲的话，不管919或者929，大家都有一个顾虑，就是说它产能够不够。现在关键就是引擎的问题，因为民航机跟军用机，我刚刚讲了，最重要除了安全性、舒适性之外，还有一个省油性。现在来讲的话，这个英国跟美国为什么这个跟中国在那边航空公司扛不来？因为它不能从俄罗斯上空飞过去，就比较耗油嘛。所以油料来讲，对航空公司营运的成本是很重要一个考量。所以 C929 它现在主要是引擎，那耗油引擎。那这个当然大陆来讲，他说，他们已经有这个运20的运输机都可以说自产了，为什么不可以这个挂在运输机上民航机上面？可以。没错，现在来讲确实是如此。他们已经做出来这种他们民用型的引擎，叫长江1000，已经做出来，不管是919或929。那我现在是不晓得这个引擎是要用919还是929挂，我不晓得。但是它确实做出来一个叫长江1000的这种引擎。那现在这个引擎挂在哪里呢？挂在运20上面。
现在正在试转运之中。当然，你知道一个引擎除了说是它的安全性啊、它的耗油性啊，还有它的售期啊、它的维修保养成本，就一个商用公司来讲，整个考虑进去。所以我觉得 C929会出来，应该是迟早的事，因为这个东西不是现在才讲，大概2-3年以前就有这种状况。那美国的美国的太空很有意思。以前我们都听到 NASA 嘛，太空梭嘛。那美国现在来讲的话，他们不晓得怎么想的，居然说用商用的营运，就是说我出个钱你们来标，就有2家公司来标，一家叫波音一家是马斯克的 SpaceX 来标。那这2家标，一个就是所谓的龙飞船，一个就是所谓的这种星际飞机。但现在这2家公司很明显都出了问题。那这太空人，我相信他到底在太空中出了什么问题？是不是他的太空装有漏洞，被辐射射到，或者受到感染啊，或者是怎么样？但我相信应该是上太空之前，他都应该体检都没问题了。应该是我在想说，应该是这个太空作业的时候受到什么这个机器啊，或者是装备的影响，造成他的身体健康出了问题。好，大众教授怎么看现在的太空战场？对，因为我们刚刚讲到波音啊，波音除了这几年的空安之外，当然现在大家最关注的还是它的太空计划，因为的确一波三折。那这一次其实波音，因为我们知道它原本6月份的时候要送2个太空人啊，就是它的星际客机。好，但是在这个飞行的过程当中，它的这个推动器有一些问题。那再加上它氦气外泄，所以最后 NASA 美国太空总署为了安全起见，就说这2个人虽然是上去，而且是顺利跟国际太空站接轨，那里面原来还有7位其他国际太空人，但是没有办法让他们按照原定计划返航，本来任务是8天，那现在要到明年2月3回来，所以从8天到8个月，而且已经不是做你自己那个所谓的这个原本的这个太空船，因为太空船它在9月份的时候已经自动返航，而且正在调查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问题，而且在返航的过程当中这星际客船它还是出现了小部分的这推进器的问题，还有通讯也暂时受到一些影响所以这个对于这个波音来说因为它花了这么多的时间，这么大的金钱，包括调查的成本、重新修复的成本，那他现在面临到这么重大的对手是来自这个马斯克的 SpaceX， 那而且它是一个新的商业竞争的模式这个是目前来说波音面对到的最重大的一个挑战。那刚讲到 919、929，其实929的确就像刚才将军所说，原本是2国合作的计划，双方是要共同去投资、设计、研发、制造，但是去年俄罗斯退出。那929目前是初步的一个在这个设计的阶段了，而且它比919这航程大非常多，客座也位置大很多，所以这是中国大陆要一步一步去努力，才能分食全球的大型科技市场。好，彬哥最后帮我们。其实我觉得这次太空人为什么会突然之间出现这个身体的状况，我在想会不会跟2周前的磁暴有关系？因为当时太阳的闪焰很大，然后就当时大家都在警告说，我们可能地面会受到磁暴的影响。那我不知道这个会不会有关系，因为你要知道，就是这些太空人他们在太空站里头，他们如果遇到强烈磁暴来袭的时候，他们必须要躲在一个特殊的环境，然后才能够避免被磁暴所干扰到。但是他们来不来得及躲进去，这个有的时候很难讲。所以据说，甚至他们躲进去的人，还是一样会遭受到这些粒子的撞击。有人说那种感觉好像脑袋里头出现火花那种感觉，对啊，那个是非常恐怖的一种体验。那当然我们不是太空人，没有办法去体验到这个东西。那我也不知道这个太空人到底是不是遭遇到这样的状况。那总之，其实你可以看到这几年，就是 NASA 的任务，还有波音都一直在出各种各样的状况。所以波音现在打算要把它的太空部门卖掉，这是一种止血，因为它已经没有再多的资金去维系这个东西了。可是问题来了。你波音想卖，谁买？谁能够买？对啊，第一个，这是个非常赔钱而且很难赚钱的一个东西。烫手。看看中东地区以色列昨天我们收到消息，真的开轰伊朗了。那昨天第一时间我们不清楚到底轰炸的范围跟影响有多大。那么更多的新闻细节现在公布出来了。以色列对伊朗发动这个3轮的攻势，叫做忏悔日袭击行动。3波攻击呢，第一波针对伊朗的防空系统。
第二波、第三波都是针对伊朗的飞弹、无人机基地、生产基地。也就是说，先前不是国际上很多的媒体在分析，它如果不攻击核武设施、石油能源设施，还有民生设施的话，那伊朗的反击可能会有限。当然这是先前的预告报道，但如今看到的确都是攻击这些军事设施，其中摧毁的12座燃料混合器是以色列被说是重创了伊朗的飞弹生产，象征性打击。他是要打核武设施，先前是这样宣称的，他也打啦，叫做前核武设施，以前是在这个地方进行这个研发跟制作这个核武设备的地方。那这12座生产远程弹道飞弹的固体燃料行星式混合器，也仍然对于接下来如果伊朗要制造飞弹，可能在这个地方就会产生了很大的这个设施上被破坏的影响。而以军毁掉伊朗12飞弹燃料混合器，专家说2个严重性，就是伊朗无法自行生产飞弹了，要从中国大陆进口，还有以军这次报复让伊朗的飞弹难以再攻破以军的防空系统吗？那当然就看看伊朗要不要回应哦。目前以色列否认一件事情是什么？就是我们也收到一个美国的网络新闻的报道，声称拿到了美国情治单位啦、高层啊各种的报道说，其实啊在攻打之前，伊朗完全收到通知了，包括什么时候打、会打哪里、不会打哪里啊，那不就是只是讲好玩假的吗？那以色列方面立刻否认，他说呢，不可能告诉伊朗要打什么目标。总理办公室否认相关内容是错误而且离谱。以色列没有预告的啦，要打就打，是这样吗？那有没有透过第三方呢？因为那个报道里面是讲，连荷兰的外交部长都被指名在内，是不是也先把这个内容告诉了伊朗呢？而拜登希望啊，以色列跟伊朗现在的冲突到此为止哦。可是呢，其实马上就有这个以色列的一位政治人物就公开的讲，以色列国安部长这个格维尔公开讲，以色列针对伊朗的打击行动还远远的没有结束，现在只是开场一集而已，所以后面还要再打吗？那伊朗要不要反击呢？目前伊朗的回应相对的保守。伊朗呢，因为以军大规模飞弹袭击之后，军事事件淡化，已经在有淡化的迹象。他说，现在这次是有限损害，表明伊朗可能会优先考虑促成加萨和谈，而不是先考虑要不要伊朗反击。这个态度已经有蛮明显的变化。也就是说，如果以色列不要再攻击的话，看起来伊朗的态度是准备温和以对吗？那么以色列报复靴子落地，这是一个形容词，就是说现在民心比较确定了吗？伊朗会接招，就是怎么接招？以色列近期跟美国的报复规模是不是都有协调？所以把整个伊朗的攻击情势也稍微降低和缓，所以大幅升级变成区域更大规模第3次世界大战啊这样的战事，把什么阿拉伯国家都卷进去啊，是不是可能性已经降低了呢？问题是中东的报复还是在无限轮回嘛？包括以色列还在摧毁真主党黎南地下的基地，所以同时打伊朗也同时，他也再度攻打了所谓真主党藏匿地或者是黎巴嫩的各地的南部地区、北部地区，仍然没有停过。所以像看到这个画面是说，声称捣毁了真主党在地底下1.5公里的地道，那当然底下有没有，那也只有真主党知道咯。真主党也首次宣称了对以南他们也还手，对以色列南部的特尔诺夫空军基地发动了无人机攻击，也向以色列北部的城镇萨法德的一座情报基地发射火箭，反正就是冤冤相报，不停的无限轮回。而黎巴嫩国家通讯社报道认为，以色列锁定贝鲁特南郊在攻击，警告之后会有更多的行动持续下去。联合国站出来讲话，但讲出来的话好像都没有用啊。秘书长说，对于中东局势持续升级感到震惊，所有造成局势升级的行为都应该被谴责，必须停止。到目前为止，也只有联合国秘书长这样谈了，让美国也没有制止的意思啊。将军，先看看在中东战事最新的发展，伊朗怎么看？我认为这个以色列这一次来看是有限度的报复，是克制性的报复，并没有全面性的报复。你看到伊朗呢，它是对伊朗的核设施它不报复、不轰炸，对伊朗的油田不轰炸，它有限制性的，它有克制性。那它对它的这个包含飞弹阵地，还有包含它的厂房设施做轰炸，那是它的军事基地。但是问题是，伊朗的这个体啊太大了，
他所要攻击的军事目标可以被攻击的目标太多，所以以色列在这一方面也力有未逮，不可能全面性，因为伊朗太大了，地广人众，跟以色列比起来，而且以色列对伊朗的轰炸是长途奔袭，长途奔袭需要加挂机外油箱，造成它所能够挂载的飞弹还有炸弹是相对有限的，所以它对这些重要目标打击，那产生的效果也会受限，因为它在炸完之后也要返航，从以色列到伊朗1800多公里，你要算它的是曲线航行，而不是点到点的直线航行，就是2000出头，2000公里来回就4000公里。那它这样的话，它的油箱一挂满之后，还有多大的重量能够挂这些炸弹跟飞弹？所以你看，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这次的爆炸，这一次对伊朗的这些报复是有限的报复。那有限的报复，所以你看伊朗它这个一看，它整个战损表一看过来，所以伊朗在这一方面，它要不要再实施报复，它也要再考量，因为对伊朗所造成的战损是有限的。那这战损有限，那要不要再实施报复呢？他要做一个衡量，因为如果伊朗在实施报复，以色列也会做报复，那要不要那变成冤冤相报？这样的话，伊朗要想他能够获得多少的战略利得，也会有多少的战略损失，他要做个衡量。所以这样的双方来看的话，我认为这一时两刻在这一个时间，伊朗还不会报复。要报复的话，也是11月份美国总统大选完毕之后，伊朗才会做了，因为这个他要去这个损益要去看。这个衡量利弊得失要去衡量，这样子的话就没有那么的单纯。另外我们来看呢，就是对真主党，因为真主党它也是跟在加萨走廊的时候一样是地下化的。现在加萨走廊已经被以色列大概已经几乎完全控领了，那现在就对这个黎巴嫩南部的地区，因为黎巴嫩的也是地下化，但是问题是黎巴嫩是主权的国家，加萨走廊还有这个约旦河西岸那是巴勒斯坦人。他们已经在这个地方，这个战力是非常有限的。那所以对这黎南的地区呢，以色列想要长期在那边占便宜，他势必会陷入泥淖。因为这样的话，对以色列来看，这个作战的时间拉得太长的状况之下，对以色列来看，它的整个国内的压力会逐渐升高。而且美国总统大选在11月5号告一段落之后，对中东局势一定会有一个很明确的政策会出来，这个时候以色列就没有可以这样子大张旗鼓的对加萨走廊还有黎巴嫩南部的地区在那边恣意的做军事的行动，他一定会接受美国的压力，因为国际的压力美国可以帮他挡，但是美国给以色列压力，以色列不得不承受，因为旧政府是一回事情。11月5号美国新总统诞生之后，美国新总统的政策又是另外一回事情，因为他要面对的是一个新的环境、新的国际的环境、新的国际政治的互动都要去面对。所以我认为，这个整个长时间来看，对以色列在黎南地区的这种军事的行动，我认为目前他会加大行动。11月5号之后就不一定了，因为美国对他的约制跟克制会接踵而至，这样以色列就不是在那边可以大张旗鼓的在黎巴嫩南部地区有这些军事行动，相对的，在11月5号，以色列会克制。11月5号以前，以色列可以大张旗鼓。11月5号这个切断线，以色列会在这一方面会有所节制。杨老师的确在美国大选前，那以色列的动手是越来越频密，即使拜登一直说，哎呀，要和谈呐，要各种的和平协议，就是签不了，所以以色列不停的在加大各地的攻击，反而是伊朗被获得的控制，看起来现在可能的反击会相对的温和嘛？现在伊朗面临那个决定，他要怎么回应，或者是先不回应。那回应可以再一波的飞弹攻击，或者是透过真主党再做就是以色列附近的攻击的回应。那也可以就是说把这个事情就可以到此为止。我必须要讲，其实4月份的时候，他们双方各打了一波。4月7号、4月13号。一样也是伊朗先打300架无人机跟飞弹，然后以色列呢4月13号的时候也打了一波用飞机。那现在呢是伊朗在10月1号的时候打了一波180枚，而且的的确确是打到了以色列的突破防空系统，就是这些空军基地。那这一次呢，你看到隔了20多天到26号的时候，才100架的F-36I
飞了2000公里到德黑兰。以色列跟伊朗之间最近的距离也超过大概1000公里到1200公里，到德黑兰要将近2000公里。那100架 F-35I 4个小时的攻击打了3波，第一波先打防空设施，第二波、第三波就是我们看到的针对无人机跟飞弹的生产基地跟发射基地。那我们现在知道造成4个伊朗士兵的死亡哈，可是可能战损看起来是 OK。那我觉得这种表演式的，就距离这么远，你还打来打去干什么？那关键因为伊朗，各位知道，伊朗其实一直是比较同情哈马斯、巴勒斯坦真主党，基本上因为他认为以色列后面就是美国在操控、在支持着，他真的对，但也许倒过来，是以色列在操控的美国。在过去这1年，美国提供给以色列180亿的炮弹，所以在加沙到真主党基本上被打死的，目前在加沙43607人，最新的数字都死于美国的炮弹。所以伊朗从1979年在这个地区就是抗美。那可是呢，什叶派的伊朗，他虽然是政教合一可是他的总统是选举产生，而且是真的选举。他现在这个新总统比较是希望能够发展经济。那我觉得2个最重要的因素，除了这个现在新的这个总统他的这个态度之外，还有就是什么呢？这一阵子连续2个国家一个机构一直不断的在安抚伊朗，希望他以大局为重。一个是中国，习近平在最近的金砖会议的时候呢，跟伊朗讲，我们是好朋友，我们全力支持你，意思就是说不要再造成中东大战。另外一个是沙特阿拉伯，沙特要跟伊朗，因为在中国的这个牵线之下和解建交，最近要举行共同演习。所以呢，另外第3个呢，就是金砖组织。金砖组织就全球南方，现在已经大部分的产油国家都加入。你伊朗要落到那种不断的跟美国去抗争，那美国不断的打压你，让你没有办法发展。你对这样的一个大的国家，你就像是真主党哈马斯跟以色列一样，我们就看到这种惨案、屠杀、种族灭绝。我其实是佩服伊朗的精神，但他现在知道战略这种耐心，自己要发展，而且现在情势全球南方的这个发展有利于他，所以我觉得2波的这种表演式的相互的飞弹攻击之后伊朗应该会采取比较克制，而且美国总统大选马上要来了之后呢，新的情势变化也不是他们2个国家能够控制了。是严老师我想就是如果我们今天看以色列跟伊朗，刚刚将军提了，就是毕竟你离你距离那么远那今天他跟伊朗的这个就是说冲突也好，作战也好，确实是跟这个真主党在黎巴嫩也好，或者是我们说在加沙地区的这个哈马斯是完全不一样的。在加沙地区也好，在这个黎巴嫩南边贝鲁特南边这边，大概基本上以色列是完全违反国际法，他也不在乎的就是我们刚刚提到他在对伊朗的攻击都是军事目标，那这个是战争。如果说真的有从事战争，这是符合国际法的。但是他在巴勒斯坦，在这个加沙走廊也好，或者在黎巴嫩南境也好，很多都是平民百姓的目标，特别是在加沙，还有医院，还有学校，还有这个难民营那我觉得，所以以色列今天刚杨老师讲说，是不是这一套好像有套招一样，大家都有不能不打的压力就是一定要打一下，那表示说我们双方确实是有敌意要打，但是也都知道这个后果是无法控制的，所以都不愿意扩大，然后这样套完招之后是不是就结束？我觉得很难因为今天我们看到过去有多少以色列的伊朗的这个高级将领也好，或者重要的人士到伊朗去访问，竟然就被以色列暗杀了。那我觉得这一点美国也难以推就责任，所以这个伊朗你说会因为他现在可能暂时没有办法来对付以色列，因为特别是以色列后面还有一个美国，等到有一天如果今天全球南方对他的支持度够，特别是俄罗斯对他的支持度够，中国对他的支持度够，我不相信伊朗是愿意就这样子
完全就是等于是跟你打一个形式上的战争，而没有真正对以色列造成伤害。因为如果他没有在这个地方展现他的实力的话，那未来对他领导这一些民兵团也好，这个激进的这个哈马斯也好，或者是这个真主党，我觉得人家会怀疑你的这个正当性啊。北韩是不是加入了俄乌战争呢？俄乌战争里头，我们看到了朝鲜士兵的身影，这些影片不断在国际上被公布。尤其是《纽约时报》这个定位技术显示，身处俄军训练场。其实来源的部分呢，《纽约时报》想把提供来源的这个当事人影片原版拿到手上，但对方拒绝提供，所以呢，他只能用间接的地理定位技术去查，说这一群士兵的所在地点是在俄罗斯远东滨海边疆区谢尔盖耶夫村的一个军事训练场，至少确定是在俄罗斯的这个地点没有疑义。所以，当根据韩国、乌克兰的评估，平壤至少已经把3000名士兵转移到靠近朝鲜边境的俄罗斯远东地区训练营，那号称要12000人嘛，那目前就是3000人。还有在乌军的部分发现呢，金正恩的亲信之一叫做北韩人民军的副总参谋金永福已经出现被发现画面，在俄国的境内。他曾经担任了北韩人民军特种部队第11军团，外号暴风军团的指挥官。那出现在这里，就代表说他是非常受到金正恩的信任。现在也在俄罗斯的战场里面来作证的话，北韩多少的这个军队往这里来移动，也就是合理的咯。那当然还有很多报道不知真假，但是这个乌克兰这边特别泽伦斯基公布出来的，北韩士兵跟俄军并肩作战，乌克兰士兵被迫在欧洲对抗北韩，有其中拦截到的记录跟对话的记录说，每30名北韩士兵就要配1名翻译，以便在战场上跟俄军进行更好的协调吗？那么北韩号称说，派兵去，如果到俄罗斯也是合法的不会用违反国际法的规定来做。但南韩的总统办公室高层就认为了，北韩除了提供武器之外，还支援军队，不可能没有任何报酬。所以卫星啦、洲际弹道飞弹啊、传统武器这些军事技术俄罗斯可能也提供北韩飞机相关技术，要确认这一类技术转移的过程程度，才能够采取相应的措施。没有违反国际相关的法令吗？那现在倒是美日韩安保代表一起见面了，特别在这里发了声明，敦促俄罗斯要停止跟朝鲜的军事合作。三国的声明里面认为，俄罗斯的非法战争影响跨越欧洲，蔓延到了已经印太地区了，促请俄罗斯要停止跟朝鲜共同的军事合作，同时也就推进协调，彼此赶快进行首脑会谈，达成一致的意见。那就是俄乌战争现在没办法停那北韩的协助对于其他国家来讲很大的压力，有没有可能北韩还谴责美韩在朝鲜半岛联合军演加剧紧张美国可以做的事情其他国家不能做，所以北韩警告，如果在半岛这里发生谁都不愿意看到的事态，大家都知道金正恩比较难以预料他现在已经警告，责任只能由加剧地方紧张局势的肇事者、最大的推手美国来承担。现在在针对不管美日韩怎么的喊话，北韩的回应都是非常的强硬的所以当俄罗斯对乌克兰攻势还没有停下来，继续看到了很多画面是无人机攻击基辅的画面，火光烈焰满天，那么很多的居民住户继续逃窜。这个战争已经进行了太久了，所以俄军出动这些无人机攻击都已经到了民宅住户这样的这个程度，继续往更前一进的这个方向来进行。所以泽伦斯基签署法律呢，他也同样对等朝鲜的加入，允许外籍人士担任乌军的军官吗？那因为前线作战情况很严峻嘛，先前常常听到很多外籍的这个兵力加入或者是佣兵来加入战局，但现在直接说，只要是外籍、无国籍都一样可以担任军官，给予更大的诱因吗？那适用范围包括了乌克兰的武
部队、国家特种运输局、国民警卫队啊。另外 G7 的部分则是同意加强措施，阻止俄罗斯规避乌战的制裁。其实因为制裁了半天，对于俄罗斯来讲，不管经济制裁、围堵，甚至 SWIFT 这些制裁，显然都没有太大的效果。所以再度发的声明，到底有没有更多的影响力呢？他们说会致力于采取更多措施，以因应违反油价上限的这样的情况，但不知道还有没有用？因为各种的逃避制裁的成本呢，如何可能是转嫁到其他的欧洲国家？英国、乌克兰智库都说，中国跟台湾呢等这些国家都会帮俄军提供火炮工具机啦。这5个名单里面都包括了有土耳其、中国、德国、南韩、台湾。说我们有一些工具机提供给俄罗斯境内，是5大供应来源。那我们甚至被这个列名里面说是属于西方国家，这不知道怎么列的，但总之已经列上名单，也蛮奇怪的了。将军，先来看看俄乌战争最新的状况。我认为这个北韩派兵出境作战，参加国际的战争到俄乌战场，这个对北韩来讲是加分，因为北韩在这方面并没有打假球，是玩的是真的。那北韩在这方面，金正恩又派了他的副总参谋长亲自上到俄罗斯去督军啊。那换句话说，这个成绩蛮高的，表示金正恩在这方面非常看重，他不是打假球，他是玩真的，要不然他没有必要派一个上将的副总参谋长到战场去。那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这一次是韩战告一段落以来第一次北韩派军队出境作战的首次，以前都没有。那这样子的话，换句话说，这个在国际的文宣上面，北韩这一方面占了优势，大家都很重视，看北韩派了多少，哪些装备，然后到哪个战场，是到库尔斯克战场呢，还是到乌东战场，大家都很关心的。那这样子，北韩呢，它有我认为有几个特色。第一个，首先北韩战力是完整的，因为北韩的训练呢是严苛，甚至可以这么讲。所以他的军纪的要求是高档的。那北韩在这个战场上啊，他的作战能力我们也不要忽视，因为毕竟俄罗斯已经打了2年多的乌克兰战争了，他的一些训练在一些方面可能有一些时候会接不上。但是问题是，北韩他已经将近70年的这方面的韩战告一段落，并没有大型的冲突，他在这一方面的养精蓄锐，我认为北韩的战力我认为不要小看。第二个，我认为这个北韩也获得了第二个，就是他的作战经验，因为在朝鲜战场38度线的停战线有对峙，但是没有实战。那延平岛的炮击事件，还有包括天安舰的事件，那只是个小型的冲突，小规模的炮击，并没有是大规模的战争。那这一次到乌克兰战场，那是个大型的战争，而且已经打了2年8个多月，所以在这一方面也可以验证北韩在这一方面的作战的经验累积。我认为作战经验累积有时候蛮重要的，要不然都是纸上谈兵，没有办法确实做验证，到底有多大的战力指数，只是各讲各话。但是真正到战场上去做实战，那就不一样了。那这个可以在战场上有一个验证。那再来就是这个加强了北韩跟俄罗斯之间的攻守同盟。攻守同盟这一方面的确立之后最伤脑筋的应该是南韩。因为南韩面对的将来，如果北朝鲜半岛有冲突，俄罗斯一定要拔刀相助，因为要投桃报李。那这样的话，南韩面对的是2个强大的核武的国家，北韩有核武，俄罗斯有核武，南韩是没有核武。那在这个方面，南韩面对的将来的军事压力会越来越大。所以现在南韩急跳脚，为什么？因为将来面对的是军事的压力，战略的压力会更高，他也没有办法。南韩也不能发展核武啊，它有这方面的限制啊，所以对南韩来看，这一次俄乌战争，北韩派兵出境作战，对南韩来看是个非常大的压力。最后一个，北韩它还有一个收获，就是俄罗斯的军工企业，尤其是卫星科技、太空的科技，它会分享给北韩，还有让北韩的制造核子动力的攻击潜舰，可能在这一方面，俄罗斯也会分享给北韩，北韩在这方面会有所利的。另外一个，北韩因为美国的常年的制裁，但是俄罗斯提供它石油，所以北韩在这一方面可以更多的有这一方面的人员的分享，还有这个武器装备提升的这一方面的分享。这对北韩来看，派了12000人的部队，但是获得的战略的效益却是非常大的。这真的进广告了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韩派兵前往俄罗斯协助俄乌战事，接下来的影响，当然美日韩各国都一起联合谴责，说要求停止。问题是，北韩说我们合法。我个人其实针对北韩呢发展核武，我们看了20多年了，必须要讲，其实我还很想知道北韩他的国安顾问是谁。这个国家其实玩弄于在大国政治跟地缘政治当中其实非常熟练，非常熟练，非常厉害。到最后达成他的目标就是国家稳定，那大国不敢去动它，然后他发展出核子武器。2006年核子试爆，2017年第6次大型的。然后这几年他因为跟俄罗斯的关系，他开始在不断的提升他的就是弹道飞弹的这个技术。那各位要了解这个金正恩说他合法，我说他没有违法，严格来讲怎么讲？有一种叫做攻击性的军事联盟，这个在1次大战之前的时候呢，奥匈帝国跟德意志帝国，他们就签了个叫攻击性的军事联盟，而且还秘密外交，大家不知道。也就是说，某一个国家对第三国发动攻击，另外一个同盟国呢，你就必须要在1个月之内完成动员，加入战场。后来当然1次大战结束之后呢，大家用法律把它给废掉，而且你也不能秘密外交，所有的条约，不管你什么条约，军事条约、商业条约，你就要到联合国、到国际联盟去登记，所以叫条约的登记的这个制度。所以你现在看，那战后呢，一大堆军事联盟都是防卫性的军事联盟，也就是说，你遭受别的国家攻击的时候，你的同盟国可以去协助你防卫。现在这个俄乌战争，北韩不可以派军队去参加俄罗斯打乌克兰，那这就违反国际法。但俄罗斯现在被乌克兰打到他的境内的库斯克，北韩就可以派军队说：“我来协助你。”但是不是会进入到库斯克也不一定，他可能在俄罗斯境内帮助他的一些后勤或者是这些其他的方面的这种动作。所以各位不要太紧张，我觉得北韩国安顾问真的比我都厉害。你知道，然后呢？而且他也不过就是派一些兵力，也取得了俄罗斯就是说，我不是独自战争，那他也知道法律的界限在哪里。但是美国跟日本跟韩国就很紧张，觉得他可能会破坏区域的和平。中国大陆到现在一句话都没有吭，他不喜欢，但他知道北韩跟俄罗斯当然都知道这个界限会在哪里。可是我们当然密切观察了有的时候事情可能会出现一些状况，但我觉得在这种问题上它出现严重的这个错误的状况应该不容易。可是当然这毕竟代表是北韩又出了新招了。休息一下，马上回来。里头真的是只有泽伦斯基有资格讲话，因为他是真正可能会面临一个军事力量变比较强大一点的俄罗斯有北韩这个军人的加入，不管是在俄罗斯也好，或者甚至是部署到乌东，那都是乌克兰的问题。北约我觉得你们大概也没什么资格讲话，你们自己都没有派人进去乌克兰，你吵什么？因为北韩的人不会跟你北约的军队直接发生冲突嘛。那南韩更是一样，南韩大概真的是很担心说，哇，今天北韩进了这个俄罗斯进去帮忙协助之后，欠了这个莫斯科欠了北韩一个人情，以后就要不断的来支持北韩。那同样日本跟美国都是一样。我觉得今天金正恩做了这个决定之后，确实搞翻了一池春水以后，大家都很紧张。但是我真的觉得只有这个泽伦斯基才有资格讲话。那北韩今天我觉得他也是刚才前面讲了，70年都没打过真正打仗，他今天去看看实际战场，对一个兵还是有帮助。你天天训练他过去只有这个跟韩国搞一些什么隧道渗透这些，但没有一个大规模的实战的经验。